来哇，安芳问了一个好问题，请问可爱的鸟鸟有没有一款手机游戏是由梦工厂电影授权而来？哎呀，我跟你讲，你问这个问题问我就对了，我来推荐给你一款全村最好的手机游戏。哎，有够直白，不然我怎么讲？要讲什么？单刀直入不好吗？你要来问问题哇，人类你也要问问题啊！来，我看你们有什么问题来问。现在的时间给你们问问题，你们有什么想问的，我都推荐给你，我都推荐给你这个全村最好的手游，最好的咕噜家族，都直接推荐给你。难道是你的吗？哦，我跟你讲，这个问题交给我推荐给你的全村最好的咕噜家族就可以了。请问要加入会员只能用 Google Pay 吗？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想要加入会员吗？先下载咕噜家族。请问最近什么游戏好玩吗？我跟你讲，不止全村最好玩，全市都在玩。对。宵夜要吃什么？我跟你讲，宵夜这种东西，我们一起进去古鲁家族去掠取其他萌宠的蛋，然后把那些蛋奶煮来煮成蛋花汤，就可以当宵夜了。请问是没有错，就是我喝酒了，我觉得我喝一下酒好了。别再讲，我快疯了！你说什么？你刚刚是不是想要问我说有没有一款好玩的手机游戏呢？我跟再来啦！闭嘴，别再讲了！你不要再讲了，我脑袋里都会是你跟我讲四个字，别再说了。你到底刻了什么？我跟你讲，你想要知道我刻了什么吗？来，往我下面看，你就可以看到古鲁家族。这样有没有宰了？不宰了，我再继续讲哦。我再继续说，我跟你讲。你们听到了吗 ？B-box 厂商开始后悔了。别后悔，我跟你讲，你要找我工商，先去下载。天啊，我有点缺氧了，我要呼吸一下。哎，怎么会有手处理包？怎么会有手处理包呢？按赞、收藏、投币一条龙就可以领取手处理包。过激工商，恭喜你成为我的手。哇，我不知道我怎么了，我就是手除了。小猫咪，捡到手除礼包，玩一玩就不小心捡到手除礼包，大家赶快玩。不要瞎掰好吗？我这游戏有萌妹子吗？我记得我就是萌妹子。哇，我好可爱啊！给大家看，它真的可以转职，它可以一个角色玩五种职业。你看。守护者、乐师、巫师、战士、游侠，他五种职业都可以用。哇哦，他叫什么？预备可以换金备跟银备，所以预备是储值备。我们有几个？2.4万个预备，一个预备6000个预备，1620，1500乘以四6000，120乘以四480，6480。储值好累，累积1200，我除了18000了吗？我怎么除了18000？我没有，我没有储值18000哦，这都是厂商之力哦，怕哦，真的才刚上线就直接说送就送，哎，我的妈呀，这游戏厂商疯了吧？疯了，真的是疯了，他直接是几千哎，6000哎，6000-7000块哎，7000块的账号哎，我的天哪！怕，这次看起来怎么这么杂鱼啊？他是跳袋鼠跟浣熊吗？哎，可以改名哎，他们都可以改名哎，太趴了吧！鹦鹉虎，我们要加鸟鸟虎，耶！锁起来，恶犬，这一只在动画中有出现，它是那个 Candy 的狗狗，什么头顶绿绿的，这是鹦鹉配色，你看从后面看它是一只。老虎那个风取名的好啊，那只风是 SR 卡，我记得 SR 的吴小风，来，他就是叫小风了，我们把小风列上去培养，吃果果，吃我，哇，为什么培养哥也可以这么趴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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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趴了吧，宠物三星以上才可以集宠。那我可以骑小风的意思吗？哎、欸，有哎、欸，我在骑小风了，你们看到了吗？这句话听起来有点……不是，我的意思说，我没有，冷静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他有说坐骑，这里有说坐骑哦，你们不要哦，不要，我的意思是说坐骑，不要误会，冷静，我们可以聊天吗？好害羞。你都开直播了，说这很可怕？不是，我的可怕是，哇，可以跟陌生人讲话，很可怕的意思，不是你说的那个可怕的意思，是，你想想，你可以随机进到队伍里，然后跟他说，嗨，你不会害怕吗 ？Meanwhile， 嗨。
羞耻啊，很羞耻啊！要不要来聊天？我刚刚喝了哈密瓜酒。要不要来聊天？我刚刚喝了哈密瓜酒。我觉得他们关静音了，他们一定关静音，不想理我。他们离开了，他离开了。来世界发话，姑姑可以在世界发话，世界发话会不会在不同的频道啊？他们可能觉得遇到 PR， 他们觉得遇到三小是不是人，是不是直接腔掉还是什么的？我没有。哎，有人理我了吗？啊，你要有喝酒，我喝了哈密瓜酒，不知道几三趴。有人理我，我不边缘，我像智障。然后我要跟他讲我22岁，他们一定不相信。有人理我欸，他是不是想要撩我？我们要怎么跟他讲话？来开语音聊天啊，都有这功能了。我跟他讲，讲英文也 OK， 我多益30分，不是500分。讲台语嘛也塞啊，我嘛也要讲台语。我剩五个了，我剩五个传声筒可以发了。他们还回我欸，他们不是更羞耻吗？所以这游戏都是香港人在玩的吗？这么趴哦？还是大部分会说话，就是 不吝啬说话的都是香港人，大家台湾人都比较害羞一点。我觉得大家比较害羞，我们应该要就是积极的去聊天说话，打破自己的同温层。我觉得如果我是观众，我看你也会很害怕。